我穿书了，B1文里的女主。为了健康快乐的活下去，此生我有3个目标：远离男主，搞钱，包养小奶狗。于是我在杀手阁开展菜鸟驿站的业务，但这个 B1文里的剧情和人设怎么一个接着一个的崩坏？我穿书了，B1文里的女主。虽然女主的爱情道路凄凄惨惨戚戚，但她有个极其牛批的 buff 杀手阁老大的独女。我刚穿来，老爹就嗝屁了。于是我叠加了更牛批的 buff， 我变成了杀手阁老大。我嗑着瓜子，翻着荣州城的民间轶事，顺带回想书中剧情。最后只说这杀手阁落败，并没有点明原因。不过我现在知道了，因为他穷。阁主，这是最后一盘瓜子了。贴身安慰阿七犹豫的开口，现在是半盘，吐掉瓜子皮。我起身走，带你去搞钱，今天是个好日子。原书女主与男主出狱的日子，算得上是一见钟情。不过只是女主单方面的见色起意，因为男主吓的。我看向地上衣衫凌乱的木眼，眼角流了2行血泪，唇色惨白，是被仇家下的药。他这会儿还是江湖初出茅庐的小生，也是某个世家大族当家人的私生子。结局是 B1的，我倒不在乎跟这位修成正果，就是阁主。阿七看我不停地在木眼身上摸索，忍不住出声，他还晕着，您别急，可以带回去再。我木眼身子一动，准确地握住我的手腕，嗓音嘶哑，谁在他腰间触到温凉柔润的质感，我放下心，温声安慰，救你的人不需要。木眼甩开我的手，2行血泪流到下颚，薄唇轻喘，显得妖冶又凄美，真是奇了。我直起身，把玩着从他身上扯下的玉佩，雕刻着云纹，是块上好的料子。目的达成，我双臂环胸，垂眸看向地上微微挣扎起身的木眼，他一次次跌在地上，又一次次撑着胳膊爬起，最后爬出2米，磕在大树底下的石头上，彻底晕了过去。挑眉，阿七扛回去。木眼躺在床榻之上，雪白的衣衫凌乱，露出若隐若现的锁骨，连喉结的线条都是流畅到性感。男主标配。我津津有味地嗑着瓜子，玉佩是赤尾钱庄的信物，已经交给阿七去取钱了。男主可是某个世家大族当家人的私生子，我这也算是成功的搞到了钱。想到这里，我忍不住雀跃，一个没注意，吐出的瓜子皮以一个优美的弧度落在了木眼的喉结上。我实在有碍观瞻，我默默伸手去捻，心下默念，没占便宜，没占便宜，你在做什么？手腕舒尔被握住，木眼的指节发白，声音暗哑。眨眨眼，我的视线顺着他的手移到了面颊之上，眼上缠了一块纱布，也抵挡不了他顶好的样貌。怕你死了，看你颈动脉还跳不跳了。我装模作样探了探他的脖颈，顺手捻下瓜子皮，开始胡说八道。空气安静。多谢。木眼偏头过去，喉结微滚。我起身，不客气，又不是白旧的。看着院内浩浩荡荡几车的金子，我勾唇，拿钱买命，很划算的买卖。阿七摊开手心，上面躺着温润的玉佩，要还给这位公子吗？还。我接过玉佩，面露不解，这个不是我的吗？开菜鸟驿站的事情，老早就和阿七商量过了，毕竟荣州城只有城北一家镖局，垄断整个行业，风气忒差。我们飞叶阁家大业大，杀手那么多，轻功个个顶好，送个快递岂不是轻而易举？阁主，这叫杀鸡用牛刀。阿七提醒。可是飞叶阁现在连杀鸡的单子都接不到，我只会杂役，把牌匾挂正，继续嗑起瓜子。现在天下太平，打打杀杀的多不好，赚钱才是王道。阿七沉默，大概是认同我说的话。菜鸟驿站的牌匾刚挂上，就获得了阁中诸多质疑，比如跟我老爹一起创业的邱长老，带着他的女儿邱冷玉。邱冷玉就是书中女二，胸大腰细腿长。青青姐姐，这是在做什么？邱冷玉银一拜，冲我笑。开门做生意，我指了指门口超大的牌子，3项业务，快递、外卖、跑腿。邱长老吹胡子瞪眼，叶阁主把飞叶阁托付给你，可不是让我们做这些低等杂事的，凭自己双手吃饭，怎么能叫杂事？我冷笑，飞叶阁是个烂摊子，不然在我老爹死的时候，这个倚老卖老的邱长老会安安稳稳的待着。邱长老不理会我的说辞，依旧吹胡子瞪眼，嚷着让杂役把牌匾卸下来。我沉吟，微微欠身，不做生意也行，轻轻自认挑不起大梁，这飞叶阁还请邱长老您。邱长老慌张的后退几步，这是你爹给你的，别赖上我。爹。邱冷玉担忧的柳眉微蹙，上前扶他爹的胳膊。不少杀手已经聚集在阁楼门口，安静地看着这场戏。阻拦我爷轻轻开门做生意？呵，不可能。大家可以报名业务了，月薪3两银子，按月度考核，奖金上不封顶。我双臂环胸，懒懒开口，有意向的找阿七报名，工钱从今天开始算。多双视线投过来，空气安静了几秒，瞬间阿七被团团围住，我被疯狂地挤出叽叽喳喳的人群外。我报名，我也报名。女人能报名吗？邱长老也没好到哪里去，被挤到我身侧，好不容易站稳，默默地看过来。我年纪也不算大，可不可以报名？找了个角落，我嗑着瓜子，盯那边的人群。阿七靠谱，以后就让他做首席大秘书。姑娘，一道低沉悦耳的声音。循声望过去，木眼白衣胜雪，眼睛系上了白色的绸布，依旧不挡他清晨脱俗的气质。可是我看向他身旁跟着的老八，抛过去一个疑惑的眼神。不是说等他醒了轰出去的吗？老八低头小声，真的拦不住我。木眼冲着我的方向做了个揖，在下木眼，多谢姑娘搭救之恩，先前神志不清之时多有得罪，摆摆手，有些心虚，应该的。你打算什么时候走？今日，所以特来向姑娘辞行的。木眼放下袖口，微微颔首，若有机会的话，在下定会回来报答。触发剧情的关键台词，后面触发什么剧情来着？男主回来与女主相认，阴差阳错认错成女二，女主伤心欲绝，遇到了本书最大的反派，也就是男主同父异母的亲弟弟，然后产生一系列的恩怨情仇。不过呢，与我无瓜。我轻笑，不必报答，我缺钱，给钱就行。
在下现在的确身无分文，日后定会重金答谢我靠着以备。杨某打量他，明明搞了个假的玉佩还给他了，按理说他现在应该还是觉得自己有赤尾钱庄的金子，但却说身无分文，还一脸为难的样子，有点意思。日后是何日？重金是多少？我饶有兴趣的问。大概是没想到我会这么问，木眼愣住，苍白的指尖在袖口里蜷了蜷。这样吧，我们立个字据，掏出信封，我举到他面前，已经帮你写好了，摁个手印就行，1年为期，1万两黄金。什么？哦，对了，忘了你看不见，我又掏出一张纸，这个是盲文版的。你摸摸，木眼一脸茫然的摁了手印，薄唇回了点血色，但依旧泛着苍白。我勾唇，叠起字据，好心提醒。穆公子，信守承诺哦，不然我就去江湖榜上挂你。木眼走了，从飞叶阁门口拾了根木棍，磕磕绊绊的走了，过意不去，又让暗卫偷偷给他包里丢10两银子当路费了。刚回头就碰上邱冷玉，他盯着木眼离开的方向，眸中果不其然闪过一丝惊艳，又飞快的敛下去。亲亲姐姐，这位一把将邱冷玉薅到角落，我低声看上了。邱冷玉一怔，继而羞红了脸。亲亲姐姐，你说什么呢？50两金子，把它卖给你。我伸出5个手指头，他是我在城郊捡到的，说日后会回来报答。我继续诱哄，看过画本子吗？基本这种都是以身相许。邱冷玉狐疑的瞧了我好几眼，我打算再开启大招继续劝说的时候，但我现在只有40两金子。他犹豫的低头，没事，我掏出白纸，咱们可以立个字据，就当你欠我10两金子，拿你爹的工钱抵债，心满意足的收回字据。阿七从身后冒了出来，悠悠来了一句，阁主您心真黑。我挑眉，资本家嘛，心能不黑？菜鸟驿站的生意做得如火如荼，客户群体从龙州城内逐渐扩大到城外，库房里的金子也堆得越来越多。盘店，阿七不解，各个街上开一个1点，这样他们就不用穿过大半个龙州城来总部了。我嗑着瓜子，这叫便民服务。阿七虽然听不太懂我思维的跳脱，但还是点头。对了，有人来闹事，说我们偷了他快递盒里的金子。哟，讹钱来了！我起身活动筋骨，这是菜鸟驿站打出好口碑的最佳时刻。每一个企业发展的初期都会遇到这种问题，只要解决得好，那就是活字招牌。带着阿七向阁外走去，待会儿如果他们耍无赖，你就把他们丢。我看向面前10个壮汉，进了声。阿七沉默一瞬，在我旁边弱弱出声，属下丢不动。为首的黑胡子扬着花臂就走了过来，把我上上下下打量了一遍。你就是飞叶阁阁主？后退2步，能说不是吗？黑胡子冷哼，一个木盒子就丢在了我的脚边，金子还回来，架势十足。阁外聚集了很多看热闹的民众，三三两两的凑在一起窃窃私语。这飞叶阁真的偷人金子啊？可不是嘛，早就觉得这菜鸟驿站很便宜，但是不靠谱了，还是镖局行。这飞叶阁可不就是没钱才做生意的吗？那可是整整1盒的金子啊！凝眸，我四周扫视了一眼，便把盒子捡起，周身翻看了一下，完好无损。这封口出的火漆在收到时可完好？不完好，一定是你们的人拆开，然后偷我的金子。黑胡子的声音粗犷，震得我耳膜有些痛。接过下人送来的字据，我举到他面前，歪歪斜斜的字迹，你已经签收了，确认完好。黑胡子一卡壳，开始改口，那就是我记错了，一定是你们拆完之后重新封上的火漆。是吗？火漆上的印记是寄货人的指纹，我们拆开是无法复原的。我漫不经心地出示了另一份字据，勾唇，这是寄货人的签字确认和指纹拓印，你可以看看。我叶青青开门做生意，怎么可能让别人钻空子？证据都在。吃瓜群众开始偏了风向，这菜鸟驿站的流程看上去挺靠谱的呀。哎呦，这几个人不会是讹钱来了吧？可不是嘛，不然带这么多壮汉干嘛？黑胡子听到这些闲言碎语，顿时脸上挂不住，一张本就黑的脸此刻更加铁青。我不管，今天你必须还我们金，没偷你的，为何要还？我打断他，扬高声音，在嘈杂的低语中显得尤为清晰。我们飞叶阁，你也知道，向来做人命生意的，现在金盆洗手，并不代表是可以任人欺辱。空气安静，我捻着手上的貔貅串，嗓音淡淡。开业的时候就跟诸位保证过，飞叶阁会以原来接任务的态度去对待大家的包裹，甭管你这个包裹里是金子也好，稻草也罢，只管送到，拿10文钱，绝无多的道理。包裹若是真真切切出问题了，该赔的1个铜板都不会少你。若是刻意找麻烦来了，我的视线凉凉的落在黑胡子的脸上。飞叶阁也不是吃素的，一阵微风掠过，树叶簌簌。阿七在我身边低声，阁主你好帅。那当然，我挑眉。黑胡子回过神来，脸上红一阵白一阵，看了眼身后的其他壮汉，破罐子破摔。行，那我们今日便把你们飞叶阁砸了。我后退2步，皱眉冷喝，阿七叫人。阿七跟着我后退，好半晌不出声。我看过去，他窘迫道，阁主，大家伙都出去送快递了，我这几日业务量有点大，所以都出去支援，家被偷了。一把椅子飞过来，阿七带着我往旁边躲闪，呼啸声中还不忘解释，阁主你也没说要安排打手啊。我抚额收回之前那句话，阿七这个人相当不靠谱。壮汉开始砸东西，锅碗瓢盆、桌椅板凳，能飞的都飞出来了。黑胡子带着几个人走过来，他们大概知道擒贼要擒王的道理。完蛋了，我觉得他一拳就能把我砸死。慌忙向后退，在黑胡子拳头快要砸到我的瞬间，一个石子擦着脸颊飞过，把他的拳头硬生生的给抵了回去。一袭白衣，袖袍轻荡的落在我身旁，嗓音温润，冒犯了。继而腰间揽过一个胳膊，扶稳快要跌倒的我，刹那间脚尖悬空，我被带到另一个方位的安全之处。心有余悸，我抬头，正然，木眼。时隔1个月，我竟然再次碰到了本书男主，而他的眼睛也已痊愈。那张俊逸的脸庞，眼睛深邃如潭水，一神移动间，竟然真的有如书中那般描述，金贵如神之。木眼看过来，放开我的腰，后退2步，失礼，不得不感叹造物主的神奇。阿七一个专业杀手都打不过的壮汉，木眼轻飘飘的挥袖，内力波动，10个壮汉应声倒地。卧槽，牛批！带下去，严刑拷问。我摆摆手。阿七应着差事把10个壮汉带了下去。
木眼视线落在我身上，眸光幽深。当日是姑娘救的在下，我犹豫片刻，倒也自然不是。邱冷玉从阁内提着裙摆小跑出来，娇喘微微，抬眸看向木眼，泛着水光。你可算回来了。对了，我好像把男主卖给他来着。挑挑眉，我后退2步，给他俩腾出空间。说实话，按木眼这长相，50两金子，属实有些亏。木眼被吸引了注意力，目光落在邱冷玉身上，是你？邱冷玉羞涩的低头，抚了抚鬓间的秀发。那日是冷玉一步一步将穆公子扛回来的，之后一直照顾高烧不退的你，太过疲倦了，累倒了，竟然连公子您走了都没能相送扛。我看向指到木眼胸口的邱冷玉，姐们，你这戏是不是有点过？木眼垂眸看他，可有信物？自然是有的。邱冷玉把莹润的玉佩拿出，摊开手心，这就是公子你许给我的。我挑眉，又是关键台词。袁叔这个时候，木眼就已经误认为邱冷玉是他的救命恩人，然后感动要报答，之后缠绵牵扯才知道真相。木眼抿唇，发丝轻扬，缓缓举起了手，微风拂过，我感慨，又是郎情妾意的一幕啊！瞬间，一把剑架在了邱冷玉的脖子上。邱冷玉大惊失色，穆公子，您还钱？木眼眼神冰冷，嗓音凉凉，这个玉佩就算是死，我都不会给旁人的。赤尾钱庄我已经去过了，分文不剩，你胆子不小。我愣神，这剧情走向不对啊！邱冷玉懵了，转头看向我，不可置信，青青姐姐，你陷害我！我没，刀锋离脖梗更近了1寸。木眼冷笑，这个时候你居然还想让别人替你背锅，真是恶毒，怎么有种跟女儿互换剧情的感觉？那啥，你先冷静冷静。我硬着头皮出声，咱先把剑先放下。木眼目光未动，姑娘，你不必为他开脱，这是我们的私人恩怨。邱冷玉已经吓得花容失色，不敢吱声。那几车金子我是真的不打算还，但又不希望邱冷玉死在他剑下，试探着戳出木眼的胳膊。我有一颗解毒丸，剑身瞬间插回剑鞘。木眼看我，成交。被木眼一下，邱冷玉对他立马断了心思，跑来找我退钱。退钱？那是不可能的。说好了的，钱货两讫。邱冷玉不依不饶，可现在他也没有以身相许，还要杀我，怎么就钱货两讫了？钱指的是50两金子，或指的是那枚定情信物。我推出字据，耐心的指给他看，这只能说你发挥失常，没能让他爱上你。对了，是不是你贪了他的金子？邱冷玉狐疑的看我，怎么可能？我是那种人。空气安静，邱冷玉点头，身后的阿七也跟着点头。行吧，我再给你出个主意，让你俩花钱月下如何？邱冷玉犹豫片刻，要加钱吗？我是那种见钱眼开的人。点头，这次便宜10两金子，木眼长得帅还是有好处的，邱冷玉可以为他哐哐砸大钱。不过我也是个履行承诺的商人，当天就找到了木眼。对，他还待在飞叶阁没走，等在下金子找回来再走也不迟。木眼淡淡的替我斟过一杯茶。可3月之后就是武林大会，不急。我捏着他倒好茶水的瓷杯，我开始怀疑自己看的是本假书。不对呀，男主啊，你不应该心灵高洁，然后视金钱如粪土，一路在武林当中所向披靡吗？在下是个俗人。木眼抿了口茶，摩挲着杯沿的茶渍。所以钱既然不在邱姑娘身上，那势必要查清楚了。那么大笔金子，既没有存进其余的钱庄，又没有让镖局押运到其他的城，那必然还在荣州城内了。瓷杯轻轻地搁在桌上，只是不知这荣州城里何处有这么大的地方搁置这些金子了。我不自觉地咽了咽口水。男主这话就差直接摆到明面上问我是不是我偷的了。只怕是我要是现在还他钱的话，那把剑肯定也架在我的脖子上，然后一命呜呼。木眼抬眸，深邃的眸光落在我身上。叶阁主可知道一些线索？我错开视线，咳了2声，缺钱对吧？我现在有个活，你接不接？1两金子。杀人？不，我急忙把他印好的传单放到他面前。黑天鹅快递员，妇女之友。传单上画着形色各异的男人，有高大魁梧，有俊秀书生，还有浪荡公子，都是让妇女们有公主般的极致体验。极致体验。木眼的眼神从不解变为鄙夷，指尖在桌上轻敲，嗓音淡淡，叶阁主还是把心思用在正道上罢。我不是鸭店，重申一遍，不是鸭店。木眼最后答应了，费用涨到了10两金子。我抱着字句崩溃，这个黑心肝的。阿七欲言又止，最后悠悠叹气，阁主，没想到你也会有被人坑的一天啊。不过我是个守信用的商人，邱冷玉既然给了钱，那一定要给他俩创造浪漫相处的机会。对，我就是让木眼去给邱冷玉送快递，送的是一枚簪子，晚发之约。我还特地让邱冷玉洗了头，用了香，想必今夜之后2个人一定可以解开误会，感情升温的。暗牢里的人不招，突然想到什么，阿七低语，有点麻烦。起身理理裙摆，去瞧瞧。严刑拷打了将近1个时辰，10个壮汉终于哭哭啼啼的招供，果然是镖局的，眼红我们的生意，派人过来砸场子的。让阿七处理完剩下的事，我长舒一口气，出了暗牢。夜风微凉，我敛眸，在院中漫步，目的地散步，穿来书中许久了，都快忘了自己究竟是谁了。在现实生活中，举目无亲又倒霉得很，熬夜看完这本狗血的小说就猝死了。最无语的还他妈是 B1 文。刚传来老阁主拉着我，声音微弱，飞叶阁怎么样都无所谓，只要你开心快乐，好好活下去。那一刻，我似乎真的是叶青青了。脚步踏落叶的沙沙声，我回头，木眼长身而立，白衣袖袍随着夜风轻轻飘荡，如一幅画卷。应当是刚见过邱冷玉，他眸光深邃，视线描摹着。我突然有点后悔，把他往邱冷玉那边推了。回来了，我轻声。他迈步过来，嗓音低沉，然后轻轻托起了手。花前月下，想必指的是此刻，他替我拢起碎发的尾款拿来。他口吻冷淡，我看着他摊开的空白掌心，我就知道 B1 文里的男主能是什么好货色。不是说与他待2个时辰吗？还没到时间，你怎么就回来了？我开始挑刺。他说不需要我了。
是你说的，顾客是菩萨。抱着怀疑的心态，我又把他从头到尾打量了一遍，花了10两金子，邱冷玉舍得让他走，还是把金子给了慕言。指尖不小心划过他的掌心，我蜷起手指，缩回衣袖。叶青青，那日救我的人，当真是邱冷玉？慕言的目光锁着我，一瞬不瞬，又想套我的话。扯下一片叶子捻在手心，还有个活，10两金子，接不接？我大概知道慕言昨日为什么会那么早回来了。退钱，必须退钱！邱冷玉捂着脑袋，气急败坏地冲了进来。我单手支额，理由。邱冷玉噙着泪放下了捂着脑袋的手，然后秃了一块。我只是让他替我挽发，结果我的头发越挽越少。邱冷玉忍不住哽咽起来，哭着控诉，他手上长的是刀子吗？我头疼，我就不应该让邱冷玉去招惹慕言。退了钱，多赔了10两金子，让他去找偏方生发。我叹一口气，决定还是去找慕言算账。阿七看看我，又看看堆成山的账本，阁主，你想偷懒就直说，老底都给你接了，我有什么好说的？屋门被敲了敲，慕言迈步进来，依旧是墨发晚清，金贵自持。就是这样一个男人，把我昨日10两金子的预算，硬生生的谈到了100两金子。阁主，他冲我点点头，看到阿七怔了一瞬，继而皱眉，贴身侍候的。我莫名其妙的看他一眼，洗澡我自己洗的，慕言，衣服也是阁主自己穿的。阿七低头补上一句。很奇怪，阿七对待慕言的态度总是疏离中带着小心翼翼。先前问过阿七，他说那是强者的威压，但我没内力，感受不出来。出去，慕言坐在了桌子对面，漫不经心的侦查。阿七应了一声，退了出去。等等，谁是阁主？明日我同你去镖局，3日后我便要出发了。慕言抿了口茶，缓声。我松了一口气，虽然这段时日剧情简直是朝着离大谱的方向发展，但主线终归还是没变，他依旧要去参加武林大会，和他老爹当场恩断义绝。我走，你很开心。凉凉淡淡的视线落在我身上，他搁下瓷杯。不是，我只是在想给你备多少盘缠路上用。不必多，慕言不假思索，除了报酬的100两金子，再添100两便可。哦，对了，记得兑成赤尾钱庄的银票。明丫还真不客气，他盯我片刻，舒尔勾了勾唇，漾开一丝笑意，跟阁主也算相熟，不必那么客气。不想理他，我托腮看账本，一个包装精美的檀木盒子顺着桌沿被推了过来。答谢之礼，不知道他什么时候这么好心了。我打开盒子，一只莹润的白玉簪跃然眼底，质地丝毫不输他那枚玉佩，剔透。许久没见过这般小女儿的东西了，我微怔，送我的。慕言也学着我，单手支额，翻了2下账本，状似随意道：你这个年纪的姑娘，总该艳丽些，哪怕素雅也是好的。有谁像你一般，日日都穿黑色的衣裳？一时哽住，我抬眸看他，倒也不是，黑色耐脏，还显瘦。慕言收拾好行李，准备上路了。我看他身后背着剑，单手挎着包袱，摸摸手中的玉簪，又想起他包袱里从我这里诓去的210两金子，觉得相当的亏。不过前2日他带着我单枪匹马的大闹旗寨镖局，把那10个壮汉丢在镖局门口示众的行径，倒是狠狠地出了一口恶气。不必送了。慕言牵着马回头看我一眼，眸色深深，顿了片刻，然后跨上马疾驰离开。总算送走了这尊佛，我舒了一口气，又不知道为啥心里闷闷的。转头看见邱冷玉，他依旧站在门口的石阶上，看着慕言的背影。果然，女二也得按照原先书中的轨迹发展剧情，他还是一直倾慕男主。那个邱冷玉后退2步，心有余悸地摸摸自己的头发，他不会再回来了吧？你不喜欢他了？喜欢。邱冷玉像是听到笑话一般翻了我一个白眼，他想杀我，又薅我头发，换做你还喜欢？我点点头，说的也有道理哈。不过我知道有一处好地方。邱冷玉笑着靠近我，悄声，里面的公子美色不输慕言。我沉默片刻，你说的不会是鸭店吧？按照我原先给自己定下的人生目标，赚钱做到了，远离男主目前也算是做到了。那只剩包养小奶狗，都不知道邱冷玉什么时候偏离人设轨迹的，但我确信的一点是他玩得很开心。青青姐姐，你放开点。邱冷玉捏着一壶酒，笑得娇俏，身旁是俊秀的蓝衣公子在替他拖着壶底。我有些茫然，都很便宜的。邱冷玉竖起一根手指，得意，1两金子可以包10个。10个？一夜，我呆住，女儿身体这么好。邱冷玉点点头，轮着来。我颤颤巍巍地端起酒杯，就不必细讲了，这不能播。青葱玉指摸上蓝衣公子的手背，邱冷玉呵呵一笑，吟诗作对添酒，不必跟那个木什么来着在一起强。咱说话别大喘气行吗？屏风后面的红衣公子在弹着琴，声色缠绵。姐姐可要添酒？坐在我身旁的绿衣公子怯生生地伸手过来斟酒，一声姐姐叫得我手腕一颤，杯中的酒尽数洒在衣裙上。不，我自己来。连忙拦住了小绿过来帮忙擦的手，我自己胡乱地理了理。姐姐可是嫌弃小生。绿衣公子垂眸退到一旁，声音低落，小生是刚来的，身心都干净得很，姐姐是第一位客人，白净的脸蛋尽显委委屈屈。我于心不忍，刚要安慰，屏风后面的红衣公子起身，绿衣公子小心翼翼地行了个礼，姑娘不洗你，出去便是。红衣公子坐在我身侧，腰野的眉间一点朱砂痣，小生红伤。绿衣公子不情不愿地出去了。我眨眨眼，原来被争风吃醋的是这种感觉，有些奇异。红商懒懒地靠在桌沿，勾着小指给我的酒杯添满。姑娘想要什么？红商能做的都许你。来了兴致，我看向他，真的什么都可以，不怕苦不怕累，自然。红商有一个条件，想与姑娘单独聊聊。红商靠近，慵散的衣领微微敞开，露出好看的锁骨，气息近在咫尺。姑娘要什么？菜鸟驿站。红商这么好看，那自然是。我掏出传单，兴致勃勃。黑天鹅快递考虑吗？我们就需要你这样不怕苦不怕累的美男。红商一愣，我把传单塞到他怀里，乘胜追击，你可以白天送快递，晚上接客，这样你一天打2份工，拿2份钱。菜鸟驿站，童叟无欺。
你做生意做魔怔了。红裳皱眉，抱着琴起身，扭头开门就走，随我到隔壁的包间。我当然不肯放过这么优秀的未来员工，也跟着去拉他的袖子。我再给你介绍介绍。艳红色的宽袖袍松散落下，露出洁白的肩头。红裳诧异的抬头看我，这家店的衣服质量也忒差了。叶青青听到熟悉的声音，我手一抖，红裳肩头的衣裳扯得更开，僵硬的扭头过去，木眼依旧一袭白衣，附件而立，目光锁在我的手上，蹙眉。红裳慌忙拢起领口，看向木眼，咽了咽口水，别误会，没想到叶阁主也有这个癖好。他冷言，周身的气压变低，悻悻缩回手。虽然不太懂木眼为何来南风馆，但看他的打扮，我试探的问，你也打2份工？被木眼拉到最里面的一间房，莫名其妙，我居然有些做贼心虚。他凝眸看我，不语。不是去参加武林大会吗？我弱弱开口，只顾着给自己打副本了，完全忘记了剧情主线。这个时候，木眼应当是见过他那位当家人的爹了，然后正气凛然的拒绝走关系，要凭实力在江湖立足。对了，人书中木眼还是把几车金子取出来摔在那位当家人的面前，狠狠出一口恶气来着。现在我又想到了我库房里的那些金子，你不用管。木眼凉淡的瞥我一眼，继而视线移到窗外，离红裳远点。红裳，他也认识红裳。我眨眨眼，你吃醋了？听到我直白的这句话，木眼微怔，继而视线不自然的投向别处，喉结滚动了下。我点头，这木眼既然不是打2份工，那他来南风馆只能是有这方面的需求。一个清冷谪仙的江湖义士，一个妖冶魅惑的青楼头牌，好好磕。放心，我不招惹他就是了。大方地拍拍他的肩，我说的豪气。既然你知晓我心意，木眼犹豫片刻，捻出他那枚玉佩，有件事我要交代于你，便是走水了。快出去！走水了！外面慌张的叫声响起，继而是杂乱的脚步声。失火了！浓烟四起，我慌张拉着木眼的袖子往外冲，腰间被臂弯揽了过去，低沉的声音在耳边响起，这脚步声不是寻常散客，我带你跳窗。火光中，我回头看他，四目相对，无法从肩头垂下，深邃的眸中泛起涟漪。下一秒，脚下一空。啊，大哥！这是5楼，坠入秋季的湖中，寒意透彻入骨。我不会水，4肢百还没有着力点，只能在水下无力的扑腾。果然，跟 B 文里的男主一起，就倒霉得很。别怕，唇瓣附上软软一物，继而被撬开。我睁眼，迷蒙湖水中，他的脸近在咫尺，鸦羽般的睫毛与我的交叠在一起，看不太真切。他在为我渡气，腰间的臂弯收紧，我几乎是贴在他的身上，衣衫尽湿，浸着他的体温，似乎湖水也不这么冷了。冒犯了，木眼带着我上岸，耳根通红，视线在我身上蜻蜓点水，又移到别处，吐出嘴里的脏水。我喘了几口气，找你的。那你自己跳啊，你带我跳干嘛？木眼沉默几秒，抱歉，没想到。回头看火光里的南风馆，不会吧，女儿就此下线？木眼拦在身前，握着我的手腕，他们没事。狐疑的看他2眼，虽然不知道他为什么这么笃定，我还是拍了拍自己的耳朵。好像进水了。湖对面的火势越来越大，站在窗口的黑影似乎发现了我们，使着轻功踏湖面而来。我失礼。木眼嘴上如是说，但动作那是一个毫不犹豫的揽过我，脚尖点的，腾空而起。风声呼啸，我看向他的侧颜，怎么，你是打不过吗？你就跑！我急忙抱住他的腰，有点恐高。轻功的脚步顿了顿，倒也不是，他的声音在风声中夹杂的不太清晰。我偷了钱，不好再打人了。作者，您借是揍吗？我偷钱就算了，男主怎么也偷钱？虽然不知道木眼偷了别人多少钱，但看追杀的人数，他偷的估计不少。我躲在山洞里，看着外面愈发大的雨势，又往里缩了缩，实在不行，你把钱还给人家吧。木眼生着火，回答的干脆利落。枯树枝噼里啪啦的烧着，木眼拨拨火堆，开始讲他的身世。不过都是些我知道的，他是武林盟主的私生子，自小被遗弃，然后天赋异禀，受恩师教诲。恩师的仇家找来，恩师死了，他眼睛也瞎了，后来就正好被我救了。所以书中的他就踏上替恩师报仇，打脸亲爹的道路。最后发现，我知道是我爹杀了恩师。木眼面无表情。我惊讶的睁大眼睛，他比书中聪明哎。书中是到最后女主被陷害致死，他才发现一切的罪魁祸首是他老爹，还有他亲弟弟。红裳是他的独子，绝非善类。我点头，怪不得红裳不愿意来打工，合着他有钱。那木眼偷的钱，你偷了红裳的钱？我问。他点头，300万两金子，和我从赤尾钱庄取的金子一模一样。有个答案呼之欲出，你要拿着金子摔在你老爹的面前，跟他说这辈子不会再认他。他诧异看过来，你怎知？我沉默。虽然勉强按剧情走，但男主的人设也忒歪了。被木眼往他身边拉了拉，火堆很暖和，棱角分明的侧脸在火光的一明一暗中，竟然有片刻的暧昧。想到武侠小说里的剧情，我转头岔开话题，你不是有内力吗？帮我烘一下衣服。现在不能用内力，你中毒了。我脱口而出。我怎么又是老套的剧情？隐隐约约，书中是。我慌忙挪到墙角，你不会中的是魅毒吧？所谓魅毒，就是越用内力毒效越强，而且最便宜下作的一种毒。深邃的眸中闪过一丝情欲，又飞快地敛了下去。木眼胡乱地从怀中摸出一个瓷瓶，嗓音低沉压抑。别怕，你先前给我的解毒丸，我还带在身上。我看着瓷瓶，一瞬间的愣神。怎么哭了？他伸手过来，指尖触到我的泪滴。自作孽不可活，奸商遭报应。什么？我哇地一声哭出来。这个解毒丸是假的。木眼的指尖顿住，触在肌肤上，灼热。这剧情是逃不掉了，与其被迫，不如享受。我吸吸鼻子，扯开湿漉漉的衣带，视死如归。来吧，解毒。山洞里的地面是真的硌，我扶着腰，眼泪汪汪，呜呜是真的痛。我来替你揉揉。木眼又附上来，带着薄茧的指腹直接抚上了腰肢，一轻一重的揉着酸痛处。温热的呼吸喷洒在颈间，细细密密的痒。
身子一颤，我裹着他的中衣往旁边挪了挪，离开了舒适圈，寒意又重新席卷过来，身上单薄的衣物裹得更紧。上下牙打架，我磕磕绊绊道：毒解了吗？又被一把捞了回去。他周身散着温温热热的内力，挡住了寒意。木眼像是熟忍了千百回，额间抵过来，嗓音微哑，似乎毒还没完全解，玉簪滚落在旁边的泥地上，沾了些尘土。他伸手拾起，碾掉灰尘，额间抵着我的发，这是我母亲的信物，轻轻随身带着。忘了取下，头顶一声轻笑，轻轻不乖，不讲实话，内心一咯噔。我的目光掠过他微透的里衣，好看的锁骨和若隐若现的腹肌，以及刚刚解毒时面上发热。你别用内力了。不，他闭着眼低喃，轻轻会冷。衣裳在篝火旁烤着，外面的天依旧雾蒙蒙，狂风大作，吹得枝叶沙沙直响。木眼扣着我的手，在耳边吐气，不落轻轻在上面，这样就不硌了。哀怨地瞪他一眼，你会的还挺多。他轻笑一声，纸上得来终觉浅。回到飞叶阁已经是第2天了。阿七追着步伐一路念念叨叨。阁主，昨夜大雨，您去哪了？阁主，您可有受伤？阁主，秋姑娘昨夜就回来了，说让属下去南风馆救您，可属下……我闭着眼，埋在木眼的臂弯里，不想理他。打热水来，木眼的视线凉凉淡淡的瞥过去，顿了顿，再找2个会武功的丫鬟。阿奇果断抱拳退下。我也不知道到底谁是阁主。木眼把我放在床榻上，动作轻柔，还疼不疼？裹着被褥滚到了床里，装聋，泡个热水澡再睡。他扯扯我的背角，见我不为所动，便靠了过来，是要我帮你？不用。我一咕噜爬起来，有点惶然。见他眼角的笑意轻轻浅浅的，我恼怒地瞪他一眼，你不是要去武林大会吗？他顿了顿，把玩着我的手，脖颈麻撒的痒痒的。武林大会改地址了，就在荣州城。你让你爹干的啊？我垂眸，突然发现无论人设怎么崩塌，剧情的主线还是不变，就像我一定会和他牵扯，就像武林大会一定会开办。也许结局我真的会死。两手慢慢变为十指相扣，木眼的额间抵过来，一夜的缠绵，我们的发丝都有些凌乱。轻轻，他从怀中掏出一条帕子，上面沾着血迹，刺眼的很。夺过帕子，我移开视线，出去吧，我要沐浴了。伸着脖颈的指尖在我的手背打了个转，木眼轻笑一声，暧昧的低语，有需要叫我。门吱呀一声关上，帕子在手心被攥紧，继而突然脱力般落进了旁边燃烧的火盆。火舌一下子窜了老高，又矮了下去。我盯着火苗发呆，一个念头霎时很清晰，我不想死。阁主，咱们为何不坐马车去分店？阁主，穆公子已经连续3天来找你了，你这3天都在各个分店之间暗访，为何不见他？阁主，够了，你话好多。我停下脚步，内心烦闷，能不能别提他？我不想见。为何不想见？不想见就是不想。话说到一半，我突然噤声，这声音不对。阿七弱弱地退到一旁，小声，属下是想提醒您，穆公子来了。耳边是衣袖摩擦的声音，带着沉露的寒气，声音依旧是那派凉淡，为何躲我？没有，我只是半天周不出原因，我放弃抵抗，沉默不语。他凑过来，嗓音压低，夹杂着些许无措，那日真的弄痛了，你能不能别再提了？向旁边挪开一步，我皱眉看他。那便是我这2日疏于关照，亲你，是我心中有愧。我不耐烦打断他的话，坦白，你那几车金子是我拿的。阿七的剑哐当一声掉在地上。阁主，话不能乱说。我脸眸都想好了，之前他误会邱冷玉拿了他的金子，差点把邱冷玉给杀了。那么他知道罪魁祸首是我，定然对我十分失望，然后不再纠缠。木眼轻笑一声，我知道。你知道就什么？你知道？我诧异抬头。他上前走了一步，牵起我的手，掌心温热，就当聘礼，心不用还给我。若是不够，我还什么聘礼？你不要乱讲。我抽回手腕，往后退了好几步。我们飞叶阁这么大，我肯定是要男人入赘的。伺候我入赘，男人的自尊心都是很强大的，肯定介意做上门夫婿。我松下一口气，开始疯狂输出。当然，我总不能带着飞叶阁做嫁妆吧？那天要是娶男人进门的，你就别。可以。他点头，唇边勾出一抹了然的笑意。那几车金子便当嫁妆罢。我现在都流行死皮赖脸吗？深邃的眸光落在我深邃，一瞬不顺，被盯得不自在。我目光瞟到一旁，那你的身份地位也配不上我，怎么也得是个武林盟主吧？剧情里，他手刃他老爹和亲弟之后，江湖大乱，他也不屑于这个位子，便孤身一人游历四方了。有道理。木眼若有所思地点点头，继而轻声，那3日后，青青便陪我去斗武场，看我如何拔得头筹。不是，大哥，咱能给剧情和人设一点面子吗？手被他紧紧攥住，挣脱不开。我抬头，猝不及防撞入深邃的眸中，似是探究。青，你在顾虑什么？又见面了。马车停下，车帘撩开，露出一袭红衣，是红裳。他挑眉笑得甜甜。大哥，嫂子。木眼的手紧了紧，眉头微蹙，不悦。看到我俩交握的手，红裳心满意足的点头。看来我这是成就了一段姻缘。青姐姐不得好好谢谢我。她眉间的朱砂痣妖冶，我心思一动，或许红裳可以帮上点忙。姐姐，有空我们单独聊聊。红裳冲我使了一个眼色。木眼的白衣顷刻挡在面前，冷言，你可以走了。从身后探出头，我扬唇，有空约。虽然不知道红裳是何用意，但我总觉得他应当是有话同我讲。木眼的手倏尔收紧，我吃痛抽回，抽不动，刚想要斥责，木眼便转了回来，少有的严肃冷漠。红裳不是什么好人，你别招惹他。马车行驶，红裳的笑声在马车内清晰可闻，除此之外，安静的可怕。知道了。我抽出手，抿唇。武林大会的地点在荣州城东的空旷地，搭了个台子，以及建了个围场，让阿七在附近安排了个临时一点，挑了阁内身手敏捷的杀手在那边接活。当然，表面接活，实则也是接活，毕竟赚钱嘛，不寒碜。我还安排了好些小厮，在一点的附近搭了茶水铺、点心铺、快餐铺，专门为参加武林大会的人准备的。
你们这茶也太贵了，城西卖3文钱，你们卖10文钱。一个男人在铺子前抱怨。那便去城西买，我悠哉的倒了杯茶，毫不客气。这么远运过来，7文钱的辛苦费都不值吗？男人骂骂咧咧的付了钱，他说我奸商。我挑眉，多谢夸奖。来碗茶，一锭银子丢在了铺面上，又是红衣。我看过去，他勾唇，大哥呢？不陪你。他今日要比武。我打量着红裳，书中这也算个人物，暗算男主，后来好像跟我一样死了。你那是什么眼神？怜悯。我挑眉，帮个忙，我的算盘已经打好了，现在这个节点我还死不了，只要给慕言戴上一顶绿帽子，这个对象还是他的亲弟弟，这样他心痛离开，不再纠缠，我就可以活下去，然后实现人生目标。至于他弟弟嘛，死了就死了。昏暗的房内，红裳拢了拢领口，咽了咽口水。你怎么这么饿虎扑食？你不是一直跟你哥是死对头？我坐在他的身侧，笑意盈盈。这样，我帮你。他抱着床边的柱子，凄凄惶然。我没打算跟他作对呀，我可不想死。这位姐姐，算我求你，你好好跟他过日子就行了，不要作死。我不解的眨眨眼，这怎么配角的人设都歪得奇奇怪怪，但这不妨碍我的计划。弯眸笑了笑，我伸手去扯他的衣服。姐姐，你别害我，我明明是一路人。红裳又往角落里缩了缩，咽了咽口水。你那个菜鸟驿站，你们在做什么？门口一道身影，逆光颀长。红裳一慌，往床下滚去，撕拉一声，领口又一次被扯破了，光洁的肩膀上扯出一道红痕。我可以解释。红裳咽了咽口水。不用解释。我起身，嗓音淡淡，我和红裳好上了。红裳，慕眼的视线定在我身上，声音微哑，当真？我有孕了。我扶着小腹。红裳剑身出鞘，反光打在眼睛上，下一秒剑尖直抵红裳的脖子。慕眼深邃的眸子泛起一丝波澜，当真？我点头。3个月，是红裳的。红裳，慕眼蹙眉，薄唇微抿，那日帕子上明明诓你的。我转过身，避开他的视线。慕眼，我可曾说过一句喜欢你的话？不要自以为是了，我心中的那个人从来不是你。夜空一道闪电，继而一声闷雷，屋外哗啦啦地下起了雨，屋内安静的能听见自己的呼吸声。我没回头，心里突然闷闷的难受起来。若他受辱离开，这一别不知道要过多久才能再相见。如此也甚好。慕眼终于出声，低沉克制。我深呼吸，放手吧，对我们都好。剑身又是一道反光，杀了他，我也可以做孩子的爹。慕言脸眸，我。红裳捂着脸崩溃出声，真的服了，你们能不能按剧情走啊？剧情？什么剧情？他也知道剧情。慕眼扬剑，剑身反光森冷可怖，但是红裳不能死。我冲上去抱住他的腰，冷静。开个玩笑，身躯相贴，我几乎能感受到他沉稳有力的心跳，以及紧贴着腰的大掌，灼热。慕眼的眸光箍着我，几乎是要把我看到底，这并不好笑。红裳抱着脑袋，恨铁不成钢的嘀咕，我都给他下魅毒了，你俩为啥还不在一起？造孽啊！慕言把剑收回剑鞘，另一只手抚上我的后颈，额间相抵，哑声，不杀他可以，哄我哄。我眨眨眼，怎么哄？亲他呀，亲他。红裳暗搓搓的加油。下一秒，红裳被踢了出去，屋门关上，被扔在凌乱的床上。他收着力，所以只觉得被褥软软。我撑起身体挪到床角，学着先前红裳的姿势抱着柱子，咽了口唾沫。这不是飞叶阁，你冷静。慕眼栖身过来，唇贴着我的耳边，那先简单哄一下。你们，这是我的房间。红裳湿着头发，打着喷嚏进来。昨夜的雨下的，比一平找他爹要钱，那天还要打。我在外面足足淋了一夜的雨，你们居然在我的屋子里。慕言把剑搁在桌上，清脆的一声。红裳默默地收回嚣张的食指，换上笑脸。我就说嘛，夫妻床头吵架床尾和。我。慕眼凑过来搂我的腰，下巴搁在我的肩上，眉宇间漾着春意。青青，你不是有话要问吗？虽然方才你说的我听不大懂，但我陪着你。你为什么先前不找我？我看着红裳开门见山，你们飞叶阁都是杀手，我也没法进去。你来南风馆，我暗示了那么多次，你真就听不懂？我只是以为他要来打工，谁知道他要来走剧情啊。红裳挫败地趴在桌上，我可是资深女评作者，这本第1文的评论我看了3天3夜，他妈的全是骂我的，然后我就气死了。沉默片刻，我看他一眼，什么狗血的剧情都往里面堆，我也想骂你，所以主线崩坏了。红裳托腮叹一口气，然后我就努力撮合你俩，你们 H1 了，我就不会死了。我学他一起托腮，我也不用死了吗？红裳笑了，眼尾勾的魅惑，我可是反派，我不杀你，他不杀我，我们都可以活，嘿嘿，懂了，和谐共赢。慕眼凉凉淡淡的瞥了他一眼，是吗？我的恩师死了？没死。红裳急忙掏出一份地契，我把他安置在这里了。我已经给我爹洗脑了，他不会再对你们动手，也不会再对你恩师动手，咱们以和为贵，以和为贵。我们都有同一个目标，活下去。我接话，活着。慕眼的手又开始不安分，捏捏我腰间的软肉，了然的轻笑一声，怕死，所以远离我。那青青有没有想过，有我在，谁又伤得了你？我点头，讲得很有道理。红裳跟着讨好的一笑，推出一块令牌，这是我爹的信物，可以从赤尾钱庄里面取出所有的钱，就当新婚贺礼了。我惊讶，你爹这么大方？不是，我偷的。我大概知道人设为什么会那么歪了，作者就是不着调的。我盯着账本发呆，总感觉这段时间走剧情了，但没完全走。比如武林大会，慕眼应当是最后打败红裳，然后夺得武林第1的称号，结果红裳直接跪地求饶，那块金子奖牌来得毫不费力。比如慕眼跟他老爹相认在书中是经过坎坷的，结果慕眼直接大大方方的叫爹，又让那位老父亲感动的拿出了自己的私房钱做贺礼。比如秋冷玉本应该天天刁难我，然后讨好慕眼，如今他也是天天见我，就是每次身旁带的美男子都不一样，然后追着红裳重振南风馆。再比如想什么呢？温热的胸膛贴上我的脊背，耳边呼出一道热气。我摁住他作乱的手，严肃道：飞叶阁有小偷。我把库房的账目推给他，眉头紧锁，现在的解毒丸是假的，一定是有人调包了。解毒丸，慕言挑眉，
我还是让阿七派人封锁。这个，他从怀中掏出瓷瓶，是那日山洞里掏出来给我瞧过的。我摆摆手，当初给你的是假的。突然打住，我看向那个瓷瓶，库房里的解毒丸是假的，那他手中的，当日你给我的时候，我偷换的。慕言把瓷瓶塞回我手里，温声解释，那就是他手上的解毒丸一直是真的。我茫然，那日在山洞，你明知道可以解毒，但他的手臂又环过来，轻笑一声，抱歉，手段是有点龌龊，脸上泛红。我别过头，嘀咕，算了，这人设崩就崩吧。亲亲，干嘛？你娶我吧。全文完。